the Pacific shoreline. And I'll go anywhere if you'll be by my side. It's alright, we'll leave everything behind. And I'll say, follow me to the unknown. We'll take the back roads we don't know. Let's get lost in a tank of gas. Don't need a map. Drive too fast. You're my North Star. You're my home. Doesn't matter where we go. Follow me to the unknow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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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I'll keep you up with all my stories. Don't lose control when I make you laugh. And I'll go anywhere cause you're right by my side. It's alright cause we left everything behind. Just you and I. Follow me to the unknown. We'll take the back roads we don't know. Let's get lost one tank of gas. Don't need a map. Drive too fast. You're my North Star. You're my home. Doesn't matter. Hi, 大家欢迎来到二十二番屋，我是威廉。今天呢是2022年1月5号，那天气依然是让人懒洋洋的大冷天。就在外面还下着小雨的夜晚呢，开始我2022年第一次的评测。刚刚看到前导的影片呢，是老蛙新推出的450.95所拍摄的。我想不用解释，应该都看得出来，这颗镜头最大的特色是在那种特别很浪漫的虚化感上面。在光圈全开的时候，你可以专注在一个对焦点上面，去体会那种别于其他镜头所会产生的一种陌生感。那我拿到这颗镜头呢，大概有20天左右，算是时间比较晚了。能测试的其实也颇有限，但我会将这段时间所拍摄的一些心得，然后一一的去分享。老蛙450这个镜头呢，并不是第一支在市面上露脸的0.95的大光圈镜头。那在这种标准镜上面的话，其实有非常多的镜头，比如说50焦段啊、55焦段啊，甚至尼控最著名的58焦段的夜神镜头。那全开光圈之下的画质的话，相对大家一定都会有一些既定的印象，就是只要这种0.95的镜头去开到全开光圈的话，它的画质普遍都会是比较偏软一点的。对比同级镜头呢，这颗450.95的镜头锐利和对比度上面都会比他们再高一级。那这当然不包含58那一颗啦，因为成本实在是差太多了。那抗眩光上面的能力的话，相较也比他们都还损失的再较更少一点点。这也看得出来呢，老蛙在这次0.95的镜头上面所下的用心。包含现在目前在拍影片的这一支是用老蛙350.95所拍摄的，更不用说老蛙一直在变形的控制上面都一直有优异的表现。那这些的综合条件加起来呢，更是目前市场上所有标准大光圈0.95的镜头是没有办法去相比的。那聊了一些它的优点，我们也来提一些目前使用上我相信最多人会碰到也是最困扰的问题，就是手动这件事情。那手动这件事情呢，其实一直都是这种0.95镜头无法在现阶段可以改善的状况。这样的问题其实我在上一支350.95的影片里面其实有稍微提到说为什么目前无法改善这样的一个问题。我相信这样的状况也是在驾驭这颗镜头上面呢最需要挑战自己的地方。虽然说 0.95 的焦平面和焦点是非常非常的浅的，但是我自己个人、是很喜欢那种从失焦到准焦都由自己去操控的一个过程。那在合焦的那一瞬间呢，按下快门的那种触动感呢，也会让我在当下留下更多关于这张照片的温度和回忆。
它的对焦行程大概有300度，从最近到最远的转动距离就是那么长。那其实这样的特点呢，是在许多电影镜上面呢会有的一些对焦体验。那这样的用途是为了要在 0.95 的超大超前景深当中也能找到相对的对焦位置。那要带入到一些从虚到实的画面啊，让背景它可以变成主体的这种过程呢，焦距和呼吸效应的控制就会非常的到位，基本上不会让你感受到太多因为呼吸效应而产生的变化。提一下，在这颗镜头使用的时候，大家可能会出现的一些小误解。那关于使用这颗镜头的时候呢，最近对焦距离是0.5 公尺，就是50公分，这是规格上面都知道的。在全开光圈的时候呢，会有明显的一些相差，所以画质的相对于在最近对焦距离的时候，其实是一定会偏软的。这也是很多人我相信在一开始拿到这个镜头还没有太多的概念的时候，会觉得说，为什么我用了全开光圈，但是却没有我们或是一些推荐者所拍出来的照片那么锐利的画面呢？其实距离是一个很大的影响，这也跟镜头的设计是有相对应的关系的。所以呢，在于我自己测试哦，在于大概 1.5 米到3米之间呢，会是全开光圈的时候比较好的一个画质。这个大家有机会入手的话，可以去试看看。那全开光圈之下呢？的一些问题在于光圈缩到 1.2 左右， 1.2 左右就基本上画质是相对的都可以用了，都可以用了，甚至有一些色散啦，还有一些紫边啦，类似这样的状况呢，其实在你缩到 F2 之后会有大大大的改善。也许呢，你可以把你的光圈调到 F2 或 F2.8， 这样相对的你在拍摄的时候也可以得到更多的细节，还有更满意的画面。OK， 我分享一下目前我所拍摄的状况和最麻烦的对焦问题哦。那如果你跟我不一样，你是一个非常擅长手动对焦的人的话，随时随地都可以找到对焦点的人，也不会产生很大的晃动的话，当然这可以略过。但我个人呢，是还是蛮需要用这种辅助工具啊，来去帮助我在于对焦上面的一个需要。那我自己平常会去使用稳定器或是 small rig 的这种手持的兔笼，好，来去加装更多的配备。那稳定器的话呢，我自己是有买这种鳞甲模块，他们所谓的模块，对，就是对焦模块。那现在目前呢，去购买这个镜头的话，我记得台湾原厂的话，在找鸟的时候是会附镜头环的，它是可以直接套在镜头的对焦环上面，就像这样，黑黑的一个，给大家看一下，这样子黑黑的一个。所以呢，在于这个上面呢，它可以直接去跟它去做一个密合，然后透过稳定器上面的转动，然后去控制它的对焦，我自己觉得非常非常的方便。另外呢，就是我刚刚说到 small rig 的，这也是为了测试类似这种手动镜头，我去特别添购的，就是这个。这个呢，也是方便我在使用这种手动镜头对焦的时候，帮了我很大很大的很大的忙。对，这个呢，也能跟他们在找鸟的时候送的这个转接环，对，去一起做搭配使用。好，我自己个人是觉得非常方便了，而且你在使用的时候，你也可以这样子，这边的话撑着，然后我这边通常我还有一个手把，我会抓着这样子，然后去做一个对焦上面的一个使用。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转动。对，那像 small rig 这个配件的话呢，我自己是有买比较大的齿轮，因为这个就是要去对应到像类似这样，有300度的对焦范围、对焦形成的镜头，所以才会特别设计一个比较大的。要不然呢，它原本的是大概只有这样吧，大概就这样。你看，这个大小差了多少，对不对？
我当时用这个的时候，我转得非常辛苦啦。好，但是这个用在一般的镜头，只要不是特殊的镜头的话，不是这种行程比较长的特殊镜头，其实还是好用的。对，所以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另外顺道一提，老蛙的镜头呢，其实都有一个，叫做他们叫做蛙眼镀膜的一个技术在。那这个镀膜呢，可以有效的去防污、防水，还有防泼。好，那可以让我们在清理镜头和镜域上面呢，因为不是每个人可能常常出去都会戴保护镜嘛，所以在于清理的上面呢，因为有这层镀膜的关系，所以可以很快速的就透过简单的擦拭，就可以把上面的灰尘啊那些全部都清掉。这也算是他们跟其他镜头，同级的镜头啊，其他同级的 0.95 镜头比较起来的话，他们算是蛮用心的一个地方，也证明了他们对于跨足 0.95 这一个镜头的领域呢，有一定的信心。我觉得我还是会将老蛙450 0.95 这颗镜头呢，把它列入我将来还是会常常带出门的一颗镜头。因为我平常有在拍摄一些婚摄啦，一些人文啦，还有一些商品的拍摄，我会觉得说，在于婚礼的时候，如果有一颗大光圈然后的标准镜头的话，我能捕捉到一些比较不一样的虚化感的画面。有时候在拍戒指啦，或是拍新娘和新郎之间单独的互动啊，或是记录家人的每一个瞬间，其实我觉得它的虚化感可以在婚礼这种比较算是比较杂的环境里面，可以迅速的切割出我想要表达的那种氛围。所以这颗镜头呢，除了我在工作上面应该会常常用到之外，我平常带出去应该也会在三五和它之间选一颗带出去，因为 0.95 的虚化感和切割感还是比一些变焦镜来得太好了。所以如果有机会的话，你可以入手的话，可以亲自来体验看看我今天分享的东西。那影片到这边呢，也应该就是我以上使用到目前以来所有的心得了。好，那剩下的部分的话，就由你们自己有机会的时候可以到店家去试用啦，或是可以买一颗来去体验看看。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也很感谢目前看到这边的你们。那接下来我还是会找机会去多拍摄这颗镜头的作品，或是多拍一些影片出来让大家去参考。如果对于这颗镜头有什么样的一个问题，或是有什么样的建议呢，也可以私讯或是留言给我。对，那最后就谢谢各位今天看到这边，我们下次影片再见了，拜拜。Thank you.